欢迎，先生。景凤在等你。绝对逃不出这栋楼。守护者，这是一个虚伪的社团。真正的武者。立刻把每一种罪行都有它的惩罚，每一种惩罚都有。真可悲，这你都跟不上。快点站住！别动！没有别的路了，一定是这里。
我觉得你的永生